讲了演奏啊，是很稀有的，难遭难遇的这么一个法会。可是你们在这听了演奏啊，一边听一边睡觉，一边听一边打呼，不但自己得不到受用，令你旁边那个人也坐那地方打妄想。这是不恭敬法一个行为。假如你学的法要没有师承，没有师父传给你，这叫道法。那么你在听法的时候，你不好好听，你在那睡觉，这叫慢法。慢法和道法，这都是不合法的所以各位在听法的时候，你想要睡觉，可以在没来之前呢喝一杯咖啡，或者喝一杯strong 的 tea 不要到这这个一阵干的时候就支持不住了，在这睡觉应和周公去下棋去。这是把这个大好的光阴都空过了，把这个机会也错过去了。你要知道你到这个讲堂来是为了法而来，不是为了睡而来，也不是为了吃而来。你既然为法而来就要得到一点法不要令我浪费了很多气力。你在那可是入了睡觉三昧，很自在的，很知胜的，很端严的，很大的名声的，很吉祥，也很珍贵那把这个婆伽盘的6亿你都包括了，一个人都包了，这是不太好。所以我希望欢喜睡觉的人呢，在这个听经的时候也要打起精神来，不要睡那么多觉。